手机密码忘了，别担心。遇到这种情况时，是不是觉得很绝望啊？别着急，今天给你分享一个超级厉害的方法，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难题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菜味。在当今数字化时代，手机已经成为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物品。然而，有时候我们会因为各种原因忘记手机的密码，导致无法正常使用手机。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几个简单的步骤，让你的手机密码不再成为你的烦恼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先把手机关机。现在我们来手机侧边看一下，一般手机侧面呢都是最上面呢是音量加键，中间是音量减键，最下端呢是开机键。现在我们就从这里就可以进入手机的工厂模式，然后呢就可以给它清除密码了。操作的时候，我们一只手按住电源键，一只手按住音量加键，这两个键我们要同时按下去，大概5秒左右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已经进入这个页面了，这里就能进入工厂模式了。进入这个页面后，我们需要两只手指同时松开，不能一个个松开，否则就退出去了。有两种方式，如果这个方式不能进入的话，就换另外一种方式，一只手按电源键，一只手按音量减键，无非就是这两种方式进入，而且无论什么手机都是通用的。里面呢有两个选项，第一选项开机，下面第二个选项就是进入到工厂模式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最下边有操作提示，按音量加减键进行选择，按电源键确定，2分钟内未操作将自动重启手机，所以我们速度呢得快一些了。有些手机呢是可以直接用屏幕来操作的，而有些呢只能用侧键来操作，我们就按侧键来操作。现在我们用按键调到工厂模式，调到工厂模式这个选项，按一下电源键确认，这就马上进入工厂模式了。进入工厂模式之后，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页面，上面显示第一个是安装系统软件，就是假如这个手机系统坏了之后，我们也是可以用这个来升级系统的。第二个是清除数据，第三是消炎系统，第四是进入安全模式，底部有开关和重启。点击清除数据，我们就可以一键来清除密码了。点击进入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的有两个选项，第一个是清除缓存，第二个是清除所有数据。在这里我们要选择最后一项，清除所有数据。接下来下面呢会有个提示，将清除手机内所有数据，包括联系人、相册、短信等重要数据。清除后数据不可恢复，请谨慎操作。我们点击确认，它会出现数据清除中，请勿操作手机。下面呢有条进度条呢，给它走完了就可以了，耐心等待一下。数据多一些，所需要的时间呢就会更长一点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显示清除成功。现在我们点击返回，清除数据，我们的密码那些呢也就没有了。我们再把这个缓存呢也清除一下，这样手机恢复以后呢就会更好用。它这里有个提示，我们可以直接点确认呢就可以了。清除之后呢，手机就会运行的更快。好了，清除成功，点返回。返回之后呢，到这里，在最下端这里呢有一个重启，我们点一下重启，让它重新进入系统。在这里，手机开机可能会慢一点，大概需要2到3分钟左右，因为这是第一次开机，以后呢就会正常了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开机以后呢，手机就会直接进入到激活页面了，然后根据设置向导操作完成了就可以了。其实操作呢就和新买的手机呢是一样的，根据我们的个人信息
我们该设置的设置，该跳过的跳过。我这里为了展示的更快一些，就一律跳过了。好了，到最后一步，我们点击一下呢，就可以进入系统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已经没有密码了，直接就到了主页面了，是不是特神奇？现在呢，就可以正常使用了，是不是特别的实用呢？其实我们大部分手机操作呢都是差不多的，大部分手机只要记住同时按住电源键加音量加键，就能够进入到工厂模式。少部分手机呢是电源键加音量减键，10秒左右呢就会进入到工厂模式界面。个别曲面屏手机呢就会出现只有电源键没有音量加减键，一般这种呢就是长按电源键，手机震动以后连续敲击6下电源键，就可以进入工程模式了。但是有一点要注意，就是手机恢复完以后，自己手机里面的数据呢就会全部丢失，无法找回。所以想要保存资料的朋友呢，要慎重选择。其实有很多办法呢可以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，即使手机不开机，也不怕资料丢失。既然今天你刷到了这个视频，我们就可以事先做好保障工作。现在很多手机呢都有云备份功能，联系人和图片都可以随时备份，手机丢了有定位，可以远程锁定。教了这么多，再教你一招，如果手机不慎丢失了，不要惊慌失措，教你一招，不管是苹果系统还是安卓系统，这个方法都非常实用。这个功能你可以不用，但真就不能不会。一起往下看。首先呢，打开手机的设置功能，事先说明操作流程呢都是一样的，不管你是 vivo、OPPO 还是华为或者荣耀。打开设置以后，找到最上面自己的账号，点击进入，里面呢就会有一个查找功能，看到没？看看是否开启，没有开启的赶紧先开启了。点击进入，进入到里面这个页面呢，我们就会看到上面显示有查找设备，发送最后的位置，就是手机丢失以后，它会自动发送丢失的定位。使用短信查找，就是设备离线时，可以通过短信打开数据网络，以帮助查找设备。还有位置共享等字样。那如果手机丢失了，我们先要查找手机此刻的定位应该怎么做呢？最上面有一个立即查找，点击进入呢，就能够看到手机现在的位置了。当然，每个手机不同，不同的手机不同的查找方式。如果没有立刻查找，我们就回到刚刚的页面最底下，有一个协助他人查找，点击进入。不同的手机，不同的网址，只要输入属于自己手机的网址，就是 OPPO、vivo、荣耀等手机的网址，不知道的可以借助别人的手机查看。输入网址进入就能够进入到查找页面了。因为我以前登录过，所以呢我就直接进入了。现在就可以精准的定位到手机目前的位置了。如果你的手机被别人捡到了，他把手机关静音了，那么我们也是可以用这个手机来操作，使你的手机播放铃声，方便你查找的。点击这里会显示有一个播放声音，我们点击响铃以后，手机就会循环多次的响铃播放，直到你找到手机。为了更方便你找到手机，这边呢还有一个丢失模式。点击进入以后，上面呢就会有一个锁定设备，也就是可以远程锁定设备，还可以在手机上留言，也就是在屏幕显示联系方式和留言，以便捡到手机的给您打电话与您联系，或者您想给人家什么报酬，都可以通过这里给人家留言。当然下面呢有更多的功能，也方便您想要什么方式来查找。回到这里，还有清除数据功能。如果你的手机实在找不回来，然后里边呢又有比较重要文件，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清除数据的功能，
将手机里面的一些数据给完全清楚恢复到出厂设置。好了，就是这么简单，您学会了吗？学会以上的方法，下次熊孩子不小心锁机也不怕啦，再也不用花钱找维修找售后了。大家赶快收藏起来吧，以防必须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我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哦。点击我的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精彩视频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精彩内容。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咯，拜拜。